我是全京城最窝囊的侯夫人，靖安侯娶我，只因我厚道老实，好拿捏。成亲前，他就毫不避讳地告诉我，白姨娘是我的心头肉，你敢委屈她半分，这侯府你就别待了。为了家族，我不得已嫁了过去。从此，白姨娘坐着，我站着；白姨娘吃肉，我喝汤。宫里的赏赐，白姨娘先挑，挑剩下的才轮到我。我以为靖安侯很满意我多年来的表现，可我要离开前，你要去哪儿？不准走！你是我明媒正娶的妻，哪儿都不准去。我错了，素云，我真的错了。我叫高素云，父亲是国子监司业，自小我就有聪慧厚道、贞静贤淑的美名。云儿，天大的造化来了！稳重些，别吓着孩子。父亲、母亲，何事如此欢喜？靖安侯府太夫人亲自写信，想聘你过去做续妻夫人。靖安侯，老爷，还记得云儿生下来霞光满天吗？我就说她有大造化。靖安侯是圣上宠臣，位高权重，咱们家只是四品，这门亲事高攀的实在叫人眼绿。说明咱女儿名声好，云儿进门就是一品夫人，咱们高家也要跟着起势了。云妹妹，靖安侯虽大10岁，却是真有本事，以后我们都要仰仗你了。将来做了侯夫人，千万别忘了提携我们。靖安侯那样的家世，那样的权势，我定会倾尽所学，撑起侯府门楣，做全京城最体面的当家夫人。这镯子是我婆母传我的，如今只有戴在你腕上，才算找对了主人。咱们家至于性子冷，有你这样贤惠的媳妇儿，我就放心了。太夫人如此厚爱，素云受宠若惊。进门后我定要加倍孝敬，为侯府管家理财，绵延子嗣。太夫人寿辰在即，这是我的一片心意，绝不能马虎。那女子是谁？竟敢坐在太夫人身边，满头珠翠，跟神仙妃子似的，难不成是哪家王妃？莫要胡说，先去见礼。云儿，这是府里的白事，至于身边离不了的人。见过高小姐。白妹妹好。侯爷身边有妾室本不稀奇，可这妾竟能明晃晃坐在太夫人身边受礼。满京城都说我高攀了这门婚事，可今日一见，这侯府的水怕是比我想象中还要深。瞧见那位白姨娘了吗？谁能想到是从烟花巷子里赎出来的？侯爷为了她遣散了所有姬妾，当初还闹着要抬她做正房，是太夫人死活拦着。姐姐，这怎么行？能让太夫人从万般看不上转为离不开，这位白姨娘确实很有本事。那白氏如此得宠，连太夫人都被她哄住了，妹妹日后怎么立足？我祖父不过3品，大伯亲最高也才4品。靖安侯府选我，并非真的看中我。云儿，怎么了？可是戏不好听？戏极好，只是素云在想，日后定要多向白妹妹请教管家之法。云儿，你是个聪明的孩子，今日你也瞧见了，那白氏。祖母不必忧心，我明白了，他们挑中我，就是看中我厚道温和，好拿捏。吴家简直欺人太甚，那场寿宴就是诚心羞辱我们高家。难怪天上不会掉馅饼，这哪里是馅饼，分明是断头饭。祖母，孙女不嫁了。除了云丫头，其他人都出去。祖母，我不嫁了。那靖安侯府分明就是个火坑，他娶我不是要夫人，是要个摆设，是要个傀儡。孙女若这都能忍，那不是大度，那是自甘下贱。靖安侯连公主都娶得到，凭什么娶你？他选你，就是要你这个名声好、性子软的挡箭牌，保全他心尖尖上的人。不，我宁愿像大姐姐一样嫁个穷书生，好歹能挺直腰杆当家做主。妻妾相争的日子我见得多了，可他明摆着要我尊他的妾，容他的妾。我若与白氏起争执，他无至于会护着谁？下人到底听谁的？家宅不宁，这桩婚事是要我高素云的命啊！你既然看得这么透，就该知道，这世上的路，从来不是你想不走就能不走的。我何尝舍得你受苦？可这桩婚事，咱们家退不得。为何退不得？难道高家女儿就活该给人当践踏的玩物吗？你大伯犯了大错，才保住官位，他若倒了，高家几十口人该如何自取？大伯，你从小最懂事，这一遭就当是为家族牺牲了。日子久了，侯爷心里总会有你的。原来打从一开始，我就没有退路。
我去求老太太，哪能真把云儿往火坑里推？没用的，大哥的事像把刀悬在脖子上，是大哥连累了云儿啊。是啊，没用的。云儿，祖母心里，大伯的官位比我重要。若大伯倒了，高家就衰败了。更何况家里已经答应了吴家，若反悔得罪靖安侯，高家只会死得更快。云丫头，你想通了？祖母，我想见侯爷一面。也好，把话说明白，总比闷在心里强。见过侯爷。听说你有话要说，本侯的时间不多。婚事有些话提前说清，对你我，对高家和侯宗都好。有理，说。我已经明白了，您选我是想让我进门善待白姨娘。没错。果然，他连遮掩都懒得遮掩，完全没把我这个正妻当回事。侯爷对高家有恩，我愿意嫁，但侯府需要有人统领全局，我该如何自处？你想要什么？我保证不苛待白姨娘，但请侯爷将我和她的职责划分清楚。我不碰您的爱妾，你也得保我在府里的尊严。只要你做到，本侯给你想要的名分。太夫人总夸你厚道懂事，如今看你倒还挺聪明，跟我玩大智若愚。若我真是绝顶聪明，侯爷今日便不会选我了。我只是不想自欺欺人，免得日后彼此为难。好，既然你要名分，本侯便成全你。成亲后，侯府事务、人情往来全由你负责。但是白姨娘的院子还有本侯的书房，不劳夫人费心。他果然还是信不过我。侯爷，侯爷是做大事的人，须知一家子最怕人心不齐，根基烂了，疑惑无穷。本侯的事还用不着你来教训。臣妾不敢。名分有了，底线画了，我拿大伯的命途和自己的一辈子去换，不知是赚是赔。云儿，这些是爹娘的心意，不能叫人看清了你。收回去吧，耀天还小，以后读书娶媳妇处处要用钱。女儿今日出嫁，自此荣辱一身，定不负家族厚望。交杯酒。侯爷天没亮就去了白姨娘那儿，说是白姨娘昨夜心痛，侯爷这会儿正陪着呢。这叫什么事儿？新婚第二天正房就空着，那白姨娘也太不懂规矩了。不怨白姨娘，脚长在侯爷身上，她想去哪儿，谁拦得住？若是对吴之瑜和这侯府有一分期待，我注定万劫不复。去账房，把这个月的开支账目拿来。你是正房夫人，安分守己，便没人越过你。别去求不属于自己的东西。儿媳明白，多谢母亲提点，定会守好本分。我就知道你是个识大体的。白姨娘说受了凉，以后都不来给您请安了，哪家有这样的妾？她不想见我，我也不想见她，这挺好。传话下去，让她好生歇着。这位新夫人就是个泥人性子，连白姨娘都不敢管，哪敢管咱们？记下，管事王大擅离职守1刻钟，采买李2虚报账目3两。雷霆万钧不如有的放置，我罚他们不服，不如让太夫人来动手。这些老东西竟敢偷奸马滑！云儿，你做得对，家有家规。白姨娘院里用的是宫里的精油，侯爷还给她置办了10余处田产铺子，她的私产比我的嫁妆还多，所以我何必做那个恶人？吴之瑜，你既然要把她捧上天，我就帮你加把火，只有在高处跌下来时才最疼。最近府里开销平稳，太夫人也常夸你。都是母亲教导有方，侯爷辛苦，早些歇息。初1、15，他应付我，我应付他，这日子守的就是这份客气。侯爷说了，让姨奶奶先挑，剩下的给夫人送过来。既然妹妹喜欢，拿去便是，剩下的沉稳些，正适合我。全京城都传你家夫人大度的像尊佛，白姨娘那样受宠都没半点酸话。果然当初选她是选对了，这种泥人性子最是省心。
云儿在侯府立稳了，咱们家终于缓过气来了。家里一切都好，就是苦了夫人。不苦，只要高家蒸蒸日上，我的这点牺牲就值了。夫人，太夫人差人来说，公府明日设赏花宴，请您和白姨娘一同前往。知道了，若梅，明日备2套素净些的衣裳便是。侯夫人来了，请自便。哎呦，我的好妹妹，几日不见，越发漂亮了，这皮肤嫩得我都眼馋。她只是个妾，何氏怎能如此自降身段？何氏娘家先前遭难，是白姨娘求了侯爷才保下的。这高氏也真够没用的，被个妾压得死死的，谁家肯让女儿跳这火坑？你今日让她坐冷板凳，是要让全京城的唾沫星子淹死她吗？母亲，我娶她只是为了安稳后柴，对我来说，只有西娘才是我的妻子。吴知宇，你真是连演都懒得演了。夫人，这是太夫人特意赏您的，说您受委屈了，让您宽宽心。面子是自己挣的，不是别人赐的，收起来吧。明日太子设家宴，白姨娘身份不够，你随我一同去。臣妾知道了。今日雅集，魁首者，这颗东海进贡的夜明珠便赏了。星垂平野阔，月涌大江流，笔落惊风雨，诗成泣鬼神。好，知宇果然才华横溢，这明珠归你了。这可是太子赏的，比你那些嫁妆稀罕，好好收着吧。这珠子太亮了，亮得让我心底不安。那个，前几日那颗夜明珠，西娘她经济不宁，大夫说……若梅，去把夜明珠取来。侯爷拿去吧，不用送回来了。不属于我的东西，即便拿在手里，也是烫手的山薯。小姐，不好了，二小姐在林家出事了，孩子没了。备车，去林将军府。林家真是欺人太甚，这可是他们家的亲骨肉啊！二姐受苦了，今日我们来了，断没有让自家女儿白受委屈的道理。你让怀着身孕的儿媳罚站一整天，生生把孩子弄没了，你就是欺负她老实。她自己身子骨健，保不住孩子，倒怪起我来了，真是没教养。林夫人，无论如何，滑胎之事，林家总该有个交代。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鼎鼎大名的静安侯夫人啊！你在侯府连个妾都管不了，活得像个缩头乌龟，如今倒有脸来管我林家的事儿。我要是你，早就吊死在白姨娘门前了，还出来丢人现眼！走，有本事一辈子别回来，我绝不会让我儿子去接这丧门星。云儿，那疯婆子的话你别往心里去。她说的没错，我在侯府活成那个样子，连带着娘家姐妹都要被人看轻。我以为我的隐忍是全大局，却不知这份隐忍早已成了别人刺向高家最狠的一把刀。你今日太冲动了，把人接回来容易，林家若不来接，二丫头难道要在娘家住一辈子？她可是我身上掉下来的肉，林家那婆子连碗鸡汤都不给她喝，我怎么忍心看她回去受罪？大伯母，这些是上好的老参，您拿去给二姐好好调养。今日我没能帮上什么大忙。好孩子，大伯母知道你的心意。你在侯府，这世道对女子何其艰难，我在外人眼里不过是个连妾都管不住的窝囊废。我这个窝囊废名声在外，连带着二姐受辱都成了林家攻击的靶子。若真被拆散了，二姐的一辈子就毁了。夫人，侯爷来了，给侯爷请安。不知侯爷驾到，臣妾失礼了。想什么呢？这么入神，本侯喊了你3声，你都没听见。没什么，只是在想娘家姐妹的一些琐事。二姐在林家受了些委屈。林家，林将军的小儿子，这种事你今日为何不来求我？林夫人是屠户出身，偏心长子才折腾你二姐。她长子正好在我手底下做事，她亲娘敢欺负我夫人的姐妹，就是没把我放在眼里。我给她穿几双小鞋，她自然知道怎么教她娘做人。你放心，你既然嫁给了我，就是静安侯夫人，我不会让自己的女人受委屈。可这1年来给我最大委屈的人，不正是你吗？
事情我会处理，我是来接你回府的。夫人，娘家来信了，林夫人大张旗鼓去接二小姐，还保证以后好好待她。二姐的事解决了，我心里总算松快了些。去把那块陪嫁的美玉取来，我给太夫人做抹额和护膝。你这孩子，至于他，总有一天会发现你的好。母亲夸奖了。夫人，您怎么了？最近他来我院里的次数越来越多了，难道真如母亲所说？恭喜侯爷，恭喜夫人，夫人这是喜脉，已足2月有余。孩子，在这冷冰冰的侯府里，我终于有了真正属于我的依靠。啊！您方才查出喜脉，他就大张旗鼓请大夫，真够晦气的。无知于膝下犹虚，白姨娘出身青楼，被灌过避子药，不易有孕。无论男女，我和侯府的牵扯会更深。女子前半辈子靠丈夫，后半辈子靠儿女。我打听到岳父的上风要高升，若能斡旋，他定然可以再升一级。侯爷不用费心，我父亲才干并不出众，德不配位不好。女子不都希望娘家强大，自己在婆家日子才好过？当真不用了。我可以让你父亲和大伯都官升一级。若是等你生了孩子，你的第一个孩子，能不能给西娘让她养？我一退再退，一让再让，最后竟然连自己的孩子都护不住。你父亲大半辈子都在那个位子上，这是个难得的机会。你这是怎么了？小姐，您别吓奴婢啊！来人，快去叫大夫，快去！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刚才还好好的，怎么就吐了血了？侯夫人这是忧思过重，怒急攻心，若是再有下次，怕是大人孩子都保不住了。云儿，好孩子，这到底是受了什么天大的委屈啊？吴志宇，你给我滚过来！你到底对他说了什么？由着你让白氏作威作福，可你竟能说出买卖骨肉这种荒唐话，你是被那狐妹子迷得昏了头吗？这种事传出去，侯府还要不要脸面？我有何脸面去见高家祖宗？我不过是试着问一问，又不会强逼，这原本是一笔双赢的交易，他何至于此？作孽，这是作孽！好孩子，别想太多，只要我在一天，侯府就容不得任何人乱来。儿媳，有些话想跟母亲说。好，我的儿，你说，只要是你想要的，我都答应你，我一定为你做主。你不愿意就算了，整出这一番动静，何必还要穷追猛打？自我嫁入侯府，可曾苛待过他？宫里的赏赐永远是他挑剩下的，连太子赏我的夜明珠，我都完完整整还了回去。你做得很好。他产业众多，从不缺钱。若真心想要孩子，大可以买绝色女子生子，再发卖生母，难道不比抢我的更安全稳妥？我不知道他是怎么哀求您的，但我知道他的目的根本不是想要养孩子。你什么意思？他故意提这个要求，就是为了先发制人，逼我为了自保而不得不对他出手。逼你出手？对女子来说，若是自己的孩儿落入他人之手，那便是日日遭受蚀骨灼心之痛。他知道这会逼疯我。这是白姨娘第一次对我出手，只不过她更高明，她借的是侯爷您的手，行的是杀人不见血的阳谋。我当初就说，从那种地方来的女子，骨子里心思就不正，偏你被猪油蒙了心。母亲，你想太多了。西娘性子柔弱，心思最是单纯，她只是想要个依靠。侯爷可以不信，但您和她相伴数年，她究竟有没有这样的智谋，您心里真的没数吗？按照她的计划，如果我真的因为愤怒对她动了手，那结局会如何？您会为了她对我大发雷霆，我会背上狠毒擅作的骂名，轻则被休，重则被圈禁致死。到那时，因为是我有错在先，高家也无法为我出头。白姨娘不仅铲除了我，还能顺理成章抚养您的子嗣，名利双收。不仅如此，我占着正妻之位，侯府就不用再续娶新主母，从此以后，府里便只有她一人独大，一举三得。白姨娘这桩买卖做的可真是精明透顶。
事到如今，你还偏袒他，你的心智谋略都让狗吃了吗？你这个逆子！母亲，太夫人，若是太夫人出了事，这侯府里我便再无半个可以倚仗的人了。侯爷放心，太夫人只是怒急攻心，并无大碍。母亲无碍了，此事就到此为止吧，我会顾着你和孩子。侯爷，我不想为难您，现在有2个法子可以避免冲突，您想听听吗？第一，把白姨娘送出府外安置，只要她不在侯府，我和孩子就能平安。就凭你猜测，你未免太过分了。既然侯爷不选1，那便选2。生下孩子满月后，我要和离出府。你这是在以退为进，拿孩子和名分来威胁我。您不敢选2，是因为您知道，一旦我走了，这侯府就彻底乱了。还记得成亲前在2我前您说过什么吗？我说宜家子最怕于把心思用在那些阴鬼两上，但若是有人非要将我逼入险地，让我活不下去，我高素云亦会图穷匕见。高素云，你是在威胁本侯？并非威胁，是告知。您若犹豫不决，将来只会是你死我活，两败俱伤。我父亲教我读书，告诉我人有所为有所不为。我实在不愿把一生都困在内宅争宠这种无聊的阴司里。我不愿对白姨娘动手，不是我不能，而是我心中有良知。但如果您不尽早做决定，日后您一定会后悔。你竟然如此决绝！路是侯爷选的，妾身不过是想活下去。好孩子，难为你受了这么大的惊吓，天大的事儿有我撑着，你只管平平安安把孩子生下来。母亲放心，儿明白轻重，定会好好养胎。至于性子执拗，但他是个有担当的，我会再敲打他。这2日，我想了很多。西娘她曾经救过我的命，她不能生养，不是在青楼被灌了绝子汤，是被李氏害的。当时我去扬州查案，官场凶险，我收下她，不过是让贪官放松警惕。后来对方起了杀心，我把他放在明面上当靶子吸引火力。吴志宇在哪儿？说出来给你个痛快！我本以为他会交代一切，可没想到他为了我，任凭严刑拷打，生生挺了过来。自此后，我才真正把他摆在心上。母亲曾赞他侠女出风尘，李氏趁我出征，强行给希儿灌了绝子汤。等我回府时，他已经奄奄一息。所以，因为这一份救命之恩和绝子之恨，侯爷便觉得这侯府上下都该欠他的。我这一生自诩对得起天地朝廷，唯独对西江，我负过他1次，绝不能再负第2次。等你生下孩子，我会为你置办后嫁妆。出了侯府，你想怎样都随你，你自由。多谢侯爷成全。素云，我知你是个极好的女子，这一遭是我无知于对不住你，我欠你的，日后再还。欠我的2年的青春，未出世便注定离散的骨肉，你要怎么还？小姐，您真的要和离？孩子留下来交给那个妾养，咱们不是白忙活一场，给他人做嫁衣了吗？若梅，你还不明白吗？继续待在侯府，白伯娘岂会容我生下这个孩子？咱们可以反击啊！当初吴知瑜提出要把孩子给白新娘时，我恨不得直接灌下一碗红花，大家干净。可我终究还是不忍，只要他想要荣华富贵，就必须对着孩子好。我才19岁，为何要一辈子夹在他们之间，在冷冰冰的偏心眼里隐忍度日？我想回高家，吴知瑜、白新娘，这侯府的深渊，你们2个自己去守吧。夫人，这几日白姨娘那边安静的邪乎，连个咳嗽声都没传过来。她知道我要走，心放回了肚子里，自然没必要再折腾，我们各取所需罢了。今儿身子感觉如何？想吃什么尽管吩咐厨房。侯爷，和离的事，我想求您先把和离书交给我保管，暂时瞒着太夫人。你就这么迫不及待？还是怕本侯赖账，不放你走？若不拿捏住这张底牌，只是孩子生下你反悔了，我能多睡几个好觉。你要的东西。多谢侯爷。云儿，听闻你遭了罪，娘这心都快碎了。和离的约定，好孩子，生下孩子咱就回家，娘带你走，再也不受这份窝囊气了。娘，我累了，我实在是做不到用孩子拢住他的心，为家里争取仕途了。原来在他眼里，我竟是他拼尽全力也要逃离的火坑。夫人，快把鱼端走。初感胎静，满心欢喜，可怀胎折磨，快要把人耗干了。竟不知女子怀胎竟是这般不易。侯爷今日才知道吗？
库房房锁头尽有，何必亲自选样式？我做娘的，总该亲手给孩子留点念想。若是女孩，这个寓意不错。为这4字吃苦的人还少吗？我只愿我女儿福寿双全，自在肆意，为自己而活。夜里若是想如厕，千万别自己硬撑，叫醒若梅。侯爷，姨娘突然身子不适，疼得厉害，想请侯爷过去瞧瞧。既然妹妹身子不适，侯爷恐要出了岔子。身子不适就去请大夫，大半夜来我这闹什么？怎么这样没有规矩？滚出去！夫人，用力，看见头了，疼就喊出来，别忍着。生了，是个健健康康的小公子。我的孩儿，你这一声哭，便是咱们母子缘断的开始。好孩子，咱们侯府终于有后了。你瞧这眉眼，跟志宇小时候一模一样。云儿，你立了大功了。志宇高兴坏了，把和服赏赐都翻了倍。这孩子确实漂亮，这么一小团，哭一下，我的心都要碎。小姐，您生产那日，我们在产房阴影里抓住一个揣着利刃的婆婆，交给侯爷后，只说是丰富打发了，审不出结果，对吧？白皙娘，你是怕我生了儿子不肯走，想在产房里直接送我一程吗？看来这地方我是一刻也待不下去了，把孩子送到奶娘房里去吧。小姐，小少爷才10天，您当真舍得？舍不得也要舍，抱走。以后除了奈奶，不必再抱到我房里来。既已下定决心要断，便不要再起波澜。怎么抱出来了？夫人呢？夫人说她身子乏，让奴婢在偏房带孩子，不必总去吵她。高素云，你当真这么狠心？连亲生骨肉都说推开就推开。孩儿，小爹，看这小手真有劲儿。侯爷真是疼小少爷，满京城哪有侯爷亲自动手抱孩子的？真是孩子的福气。素云，你瞧他多可爱，你当真一次也不想抱他？侯爷这种试探大可不必，当初说好的，出了月子我就走。这孩子以后别再抱过来了。他可是你怀胎10月生下的骨肉，你真的忍心？忍不忍心，不是侯爷早就选好的吗？我真的很残忍吗？为了自由，舍弃亲生骨肉？高素云，你是不是太自私了？小姐，月子里不能哭，会落下病根的。没事，就当是没有母子缘分吧。这些是侯爷给的私产，是我应得的，不必客气。这些是留给我儿的东西。素云，你就不能不走吗？我悔了，素云，我真的后悔了。孩子不能没有亲娘，明珠明玉在眼前，我却瞎了眼。侯爷，当初我给你选过，是你选了白姨娘，如今难不成你要再辜负她第2次？我可以把西娘送走，送到府外不让她进府，只要你留下。太迟了，你的深情比草都清净。小姐，那边闹起来了，白姨娘上吊了，人怎么样了？救下来了，侯爷要送她去别庄，她寻了短活，这会儿侯爷正守着呢。我就知道，想让她离开荣华富贵，除非太阳从西边出来。吴之宇，这就是你所谓的送走，你终究还是被他拿捏得死死的。太夫人去庙里祈福了吗？这封信等我出城后再交给他老人家。一早就出发了，走吧。除了我的亲生骨肉，这静安侯府我再无半点留恋。云儿，娘接你回家。素云，你别走，再给我几天时间，我保证以后府里只有你。侯爷，就此别过吧。在3月前的那个提议里，您其实早已经选好了，不是吗？孩儿，别怪娘，娘留下来，咱们母子都会被这深宅大院吞了。云儿，好孩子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别想那些糟心事儿了，家里就是你的依靠。女儿，让长辈们操心了。你出嫁后这几年，这院子的东西爹一样都没动过，每日都叫人清扫，就等你受了委屈，回家有个热乎地儿。以前我小护不住你，现在我长大了，谁敢再让你受委屈，我拼了命也要护你周全。好，阿姐以后就指望你了。听说高家那位侯夫人和离了，早就说静安侯不是良配，孩子都生了，心还在那妾身上。你那个妹妹真是没皮没脸，自己灰溜溜回来，连累咱们林家。母亲，你消停点吧。小姐，吴侯爷前2日找了个由头，在官场上狠狠斥责了林家大郎，差点革了职。林婆婆现在对着2小姐跟对着祖宗似的。她发什么疯？她做这些已经跟我没有任何关系了。吴之瑜，你的深情来得太迟，也太廉价，我已不再需要你的保护，更不再需要那份窒息的体面。我只希望我的儿能平平安安长大，至于其他的，就随风去吧。云儿，今儿日头好，多坐会儿，看你气色好了，爹娘心里才踏实。正是，
往后的事儿咱们不急。多谢爹爹母亲，在这家里，女儿确实觉着前所未有的轻快。这半年的舒心日子，仿佛偷来的一般。给小姐请安，小姐出大事了！大娘，你快说，是不是侯府那边？别急，慢慢说。可是太夫人身子不好了。太夫人自从您走后大病一场，如今彻底不管事了。可最可怜的是您的亲骨肉啊！你娘走了都不让我安生，侯爷天天看着你这张脸思念他。白姨娘故意支开奶娘开窗动孩子，想哥哥身上全是她偷偷掐的青子。这个疯女人，她怎么下得去手？她怎么敢？我已经离开了，和离书给了，正妻之位空了。这个疯女人，她怎么下得去手？她怎么敢？我已经离开了，和离书给了，正妻之位空了。她凭什么还要这么折磨我的孩子？侯爷大发雷霆，如今正闹着呢。白姨娘怕是疯了。吴之瑜啊，吴之瑜，这就是你舍命要护着的心思单纯的女子。我高素云这辈子最错的一件事，就是信了你们还有一丝人性。小姐，侯爷当时发了狠，直接把白姨娘塞进了柴房。他人走了，却带走了您的心。您看着那孩子就是在看他。您这半年碰过我吗？等这阵子过了，送他出府。本侯再也不想见到他。白氏，侯爷开恩让你容养，你竟敢找奸夫，抓起来！吴之宇，当年扬州什么苦肉计，那都是我跟那群人演的一场戏。我故意咬牙不说，就是为了让你愧疚一辈子。还有，你说什么？我这身子根本不是李氏弄坏的，我在窑子里早就坏了底子，根本生不了。你这个蠢人，李氏解释了多少次你都不听，最后把他活活逼死。他可怜啊，死不瞑目。只有高素云那个女人看得准。他拍拍屁股走了，永远吊着你的胃口。李氏夫人确实冤枉，白新娘这一局布得真大。这叫恶人自有天收，侯爷怕是肠子都要悔青了。他悔不悔都已经和我无关了。白新娘太贪也太蠢。素云，那个贱人我已经处置了，求你回来吧，我要让你风风光光重新做侯夫人。侯爷处事向来雷厉风行，民女知道了。孩子若是想我，可以送过来住几天，但你我之间还是算了。为什么？我已经知道错了，我保证以后绝不会让你受半分委屈。侯爷，你可还记得宋害林？他宁愿抗旨丢官，也不肯要陛下御赐的妾室，因为他尊重他有一丝难过。而您只把我当一尊能镇住后宅的石佛。素云，我那是……只要一看到你，我就会想起在侯府那些屈辱难堪、如履薄冰的日子。侯爷，其实你这个人薄情的让人害怕。你害李氏抑郁而终，对白夫娘也气若气蓄。你只爱你自己，爱那个掌控一切的靖安侯。我是因为爱你才……侯爷，你我早已和离，一别两宽，各生欢喜，请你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了。素云，我曾希望和你做一对恩爱夫妻，像我爹娘那样，可就在你说出让我把孩子交给白新娘的那一刻，所有的幻想都被你亲手杀死了。小姐，侯爷抱着小少爷走了，走了好，放过我，也放过他自己吧。耀天，你阿姐她今日愿见我吗？阿姐在看书，不便见客。侯爷请回吧。素云，好久不见，你终于肯见我了。侯爷，久违了。今日见您是有些话想亲口告知，这是你我最后一次相见。最后一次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下个月我就要成亲了。你要嫁人？可这些年我一直在等你，侯府至今一个女人都没有。下个月我大婚，您若是愿意，可以来喝杯喜酒。素云，我守了你3年。侯爷，有些事迟了就是一世，你一直站在原地，不代表我有义务回头。我以为只要我改了，只要我等……侯爷，你我的恩怨，我早就忘了。小姐，小生如今已金榜题名，若您不嫌弃，就应了小生的提亲吧。我乃在嫁之身，不怕得罪靖安侯吗？我又不攀那登天梯，只要能与小姐共话桑茶，与他何干？那是枯木逢春的悸动。娘，那是娘吗？云儿，你看这绣的并碧莲多好看，当年没能做件像样的嫁衣，这次娘一定要给你做最好的。娘，对不起，让您担心了这么久。傻孩子，只要你能过得幸福，娘就放心了。沈公子是个好孩子，真心对你好。在想什么？我是个和离过的女人，还带着一个孩子，你就不怕别人说闲话吗？怕什么？我娶的是高素云，
不是什么静安侯夫人，也不是什么和离妇，在我眼里，你就是最好的女子。日子是过给自己的，不是过给别人看的。一叔叔到尾，二叔白发齐眉，三叔子孙满堂。云儿，一定要幸福啊！再见了，静安侯府，再见了吴之瑜。从此，我的人生再也与你无关。侯爷，您没事吧？我本来想去抢亲的，可走到半路又折了回来。我知道，就算去了，也改变不了什么。爹爹，娘亲今天是不是要穿好看的红衣服？娘亲什么时候回来呀？祥哥哥想娘亲了。是，娘亲今天穿最好看的红衣服。娘亲不会回来了。为什么呀？娘亲是不是不喜欢祥哥哥了？云儿，你来了。母亲，我来了。您怎么样了？我不行了，云儿，我对不起你。当年是我逼着你嫁给知瑜，让你受了这么多委屈。知瑜，娘走了以后，你要好好照顾祥哥，不要再做傻事了。云儿，我求你一件事，我走了以后，你能不能经常回来看看祥哥？他不能没有娘亲。母亲，您放心吧，我会的。娘！素云，谢谢你能来。娘走的时候很安详，这是娘留给你的。她说这是她当年的陪嫁，本来要传给儿媳妇的。娘说，她这辈子最遗憾的事就是没能看到你我好好过日子。她希望你能原谅她，也能原谅我。我从来没有恨过母亲。至于你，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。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就先走了。祥哥还在外面等着我的。那笑容是我从未见过的灿烂。这才是我想要的生活，平淡而温馨，没有勾心斗角，只有相爱的人陪伴。燕青，我又不是瓷娃娃，没那么娇气。不行，你现在怀着孕，可不能累着，所有活都交给我。娘亲，妹妹好可爱呀，以后我会保护妹妹的。这样的幸福，我永远也得不到了。侯爷来了。爹爹，沈叔叔对我很好，对娘亲也很好，娘亲现在很开心。爹爹，你是不是不开心？没有，爹爹很开心，只要娘亲开心，爹爹就开心。当年我亲手推开了他，现在就只能独自品尝这份孤独和悔恨。小姐，有件事，我不知道该不该告诉你。什么事？说吧。我听说白皙娘死了。怎么死的？她被赶出府后和奸夫走了，可那奸夫只是贪图她的钱财，骗光后就把她卖到了最下等的窑子里。她受不了那个苦，就投河自尽了。尸体被发现的时候，已经泡得不成样子了。知道了，小姐，你一点都不恨他吗？当年他那样害你和小少爷，恨有什么用呢？他也是个可怜人，好不容易抓住吴之瑜这根救命稻草，拼命往上爬。可他不知道，吴之瑜的爱从来都不是真心的。可他也不该害你和小少爷啊！在这个世道，女人想要好好活下去，太难了。也是，善恶终有报，天道好轮回。白皙娘的结局让我更加庆幸自己当年的决定。如果没有和离，说不定我的下场会比她还要惨。真是可悲可叹。是啊，其实她和我一样，都是这个时代的牺牲品，只不过她选错了路，而我选对了。不管怎么样，都过去了，以后有我在，我不会再让你受任何委屈。是啊，都过去了。若梅姐姐，是大娘让我来的，她有急事要告诉夫人。夫人，大娘让我告诉您，白姨娘的后事是侯爷亲自派人处理的。他怎么处理的？侯爷听说他投河后，让管家去了河边，给他买了一口最薄的杨木棺材，
连墓碑都没有立，直接葬在了城外的乱葬岗。侯爷还说，以后不许任何人再提起白姨娘的名字，谁敢提就发卖到庄子里去。我以为吴知宇会对白皙娘恨之入骨，连她的后事都不会管，可没想到他还是派人去给她收了尸。但对于一个背叛了他、欺骗了他这么多年的女人来说，已经算是仁至义尽了。还有呢？侯爷今天喝了很多酒，把自己关在书房里，又哭又笑，摔了很多东西。小少爷被吓得一直哭，嗓子都哭哑了。大娘没办法，才让我来求求夫人过去看看。我不想再和侯府有任何牵扯，我不去。静安侯府的事和我没有任何关系。夫人，你就可怜可怜小少爷吧，他一直喊着要娘亲，再这样下去会生病的。去吧，我陪你一起去。祥哥还小，不能没有娘亲在身边。至于吴知宇，你不用理他就好。我们把祥哥哄好了，就马上回来。好。我以为自己这辈子再也不会踏入静安侯府的大门了，可没想到，才过了半年，我就又回来了。别担心，有我在，不会有事的。夫人，沈公子，你们可来了！小少爷在他自己的院子里还在哭呢，大娘都快急死了。祥哥哥，娘亲，你终于来了，祥哥哥好想你。祥哥哥乖，娘亲来了，不哭了啊！娘亲，爹爹好可怕，爹爹摔了好多东西，还大喊大叫的，祥哥哥害怕。不怕，娘亲在这里呢。爹爹只是心情不好，不是故意要吓祥哥哥的。想和娘亲一起睡。好，娘亲不走，娘亲陪祥哥哥一起睡。你在这里好好照顾小少爷，我去书房看看。夫人，您别去，侯爷现在疯疯癫癫的，万一伤到您怎么办？放心吧，有我在，不会让素云受到任何伤害的。素云，侯爷，请你自重。素云现在是我的妻子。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熹娘，你为什么要骗我？这个曾经高高在上的男人，此刻像个无助的孩子一样，我的心里只剩下悲哀。他骗了你，难道你就没有骗他吗？我什么时候骗他了？我对他那么好，把他捧在手心里，什么都给他。为了他，我不惜得罪太夫人，不惜委屈你，不惜让整个侯府成为京城的笑柄。我甚至愿意把你的孩子送给他养，只为了让他开心。我对他这么好，他为什么要骗我？你对他好，你所谓的好，不过是把他当做一件精美的摆设，一个用来彰显你深情的工具。你爱的从来都不是真实的白皙娘，你爱的是那个在扬州为你受苦、对你忠贞不二的白皙娘。不是的，不是这样爱他的。当年在扬州，他为了我受尽了严刑拷打。那李氏呢？她是你的原配妻子，哪里对不起你了？就因为白皙娘的栽赃，你逼得她抑郁而终。还有我嫁给你3年，你却用我娘家要挟我，让我把亲生儿子送给别人养。我是个混蛋。素云，你回来好不好？我们一家3口好好过日子。不好，我现在过得很幸福，我夫君对我很好，我不想再回到过去。他不过是个穷书生，我能给你荣华富贵，能让你在全京城最尊贵的女人。能给我尊重，能给我一个温暖的家，这些都是你永远也给不了我。你从来都没有真正爱过任何人，你爱的只有你自己。你想让我回来，只是因为你孤独。我求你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就一次，我一定会改的。当年你让我把孩子送给白皙娘养的时候，我的心就已经死了。放过我，也放过你自己，好好照顾祥哥。都过去了，都过去了。累了吧？早点休息，明天醒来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那些痛苦的往事都已经随风散去了，而我的人生才刚刚开始。